台南连续24天没有本土个案，不过21号却出现了确诊者的足迹。这一名台北市的确诊个案15560是一名60多岁男性，他在1号到台南工作，16号北上，跟在京站微秀工作的儿子有近距离的接触，18号还到芦洲区的市场短暂停留，19号再度回到台南之后，下班到牙医诊所就诊，当晚由于儿子确诊，才被匡列裁检，确定染疫。而他待在台南的19天内，还换宿过3间的旅馆。由于市府推估他在高传染期都是在台南生活，也因此紧急匡列了39名的接触者，其中2名同住家人也接连染疫。高铁站门口，清消人员全副武装，沿街喷洒消毒水。原来是又有民众因为南北移动，一名确诊者到过台南工作。他被找到的时候 ，CT 值已经30几了。事实上，他已经确诊很久了，这段时间都一直待到台南市。这名台北市确诊者案15560是一名60多岁的男性，他1号从台北搭乘大众运输交通工具抵达台南，并在同天开始工作，直到16号才又北上，和在京站微秀工作的儿子接触。18号曾到三芦市场。短暂停留20分钟，19号再度回到台南后，先是上班，接着到家里去的牙医诊所就医，晚间才因为儿子确诊被匡列裁检，隔天确定染疫。而这短短2个多礼拜，他在台南换宿过3间旅馆。京站影城员工的父亲，他的足迹，因为他平常是在台南工作，所以他来台北就是刚好那几天，所以他也确诊。由于案15560确诊时 CT 值高，因此市府推估他高传染期间都在台南生活，也紧急匡列39人，37人采检阴性。但不幸的是，他的2位同住家人在北部采检阳性确诊。此外，市府也发出公告提醒同天同班次的旅客留意自身健康状况。阳性2位就是他跟15553共同的家属，就是。对，都在北部，都在台北士林区，就是150的太太跟她的女儿。目前所有足迹地点都已经清消完成，接触者的健康状况是否也会继续追踪？毕竟疫情趋缓不是平息，稍有不慎还是会让病毒有机可乘。记者黄富奇台南采访报道。